原标题：勇敢的心背后，风起云涌的苏格兰独立战争。1995年，梅尔吉布森自导自演的《勇敢的心》在奥斯卡上大放异彩，10个提名收获最佳影片、最佳导演等5个大奖。时间证明，那一届奥斯卡的眼光没错，《勇敢的心》成为了影史经典。故事里的男主角威廉·华莱士，则由一个史料记载不多的历史人物，成为了全球无数观众心目中向往自由的英雄形象。真实的故事发生在13世纪末，那时候中国还在元朝时期。普遍的记载显示，威廉·华莱士1270年出生，1305年8月23日被处以极刑。大约35年的人生，他在不列颠岛上掀起了一段风起云涌的史诗浪潮。电影对华莱士的身世进行了比较详细的描述。1280年，有着长腿之称的英格兰国王爱德华一世邀请苏格兰贵族商议休战条约，却暗中摆下鸿门宴，痛下杀手。华莱士和父亲穆主莱贵族被全数杀害后的惨状造成童年阴影，父亲领导人民进行抗议斗争也惨遭杀害。之后华莱士不得不跟随叔叔离开故乡，学习苏格兰文化和武术，一直到青年时期才回到故乡。展开全文，实际上有关华莱士童年时期的历史记载几乎没有。英格兰人不希望这位英雄人物能够流芳百世，只是在史书上把他写成了一个反叛者。有历史学家认为他是个贵族，也有人认为他出身卑微，只不过是像项羽那样有着天生神力的传说。有多么神力不用考究，有军事和领导才能是假不了的，不然他根本没办法给英格兰人制造那么大的麻烦。更重要一点是，他痛恨英格兰人，单纯为了自由精神而战，说服力有些不够。如果加上仇恨，他不顾一切发起苏格兰独立战争，动机就很充分了。勇敢的心里的华莱士有着3重仇恨：第一是英格兰人的暴虐，给他带来童年阴影；第二是杀父之仇；第三是杀妻之仇。他有足够的理由反抗英格兰人，而爱德华一世无力的出夜权政策早就激起了群众的愤怒，揭竿起义势在必行。不过查阅相关历史资料可以发现，战争的起因并不是因为华莱士个人仇恨和出夜权政策。当时的苏格兰国王约翰·巴里奥尔选择成为英格兰的附庸国，但后来他对爱德华一世苛刻的政策表示不满，拒不执行。爱德华一世不是省油的灯，他立即发动具有惩罚性质的侵略战争。1296年左右，苏格兰独立战争爆发。威廉·华莱士撤边，他确实存在反抗英格兰军队的事迹，不过并不是立马就组建起义军要推翻英格兰的统治，而是成立了一支民间游击队，通过袭击英格兰军队不断获得战斗装备，壮大力量。电影为了节省时间，直接略去了他前期的游击队生涯。1296年7月，华莱士率领游击队进行了罗顿山伏击战。传说中华莱士的妻子梅伦与这场战役有关。勇敢的心似乎把这场战役改编成了2场战斗。1297年，苏格兰人发起了全面反抗，华莱士率领的游击队成为了苏格兰反抗军的3大主力部队之一。拉纳克之战使得华莱士声名大振，更多的人开始投靠他，他组建起了一支数千人规模的军队。在此之前，华莱士的抗英斗争一直被当作暴民作乱，得不到大贵族的认同。现在他可以打着国王约翰·巴里奥尔的名义招兵买马，反抗运动变成了复国运动。英格兰军队不仅规模庞大，而且装备先进，作战经验丰富，
其重骑兵犹如坦克那样无比强大。在他们眼中，苏格兰人只不过是一群农民闹脾气而已，压根不会想到一群农民当中会有一个军事天才。斯特林乔治战，整场苏格兰独立战争中最著名的一场战役。华莱士能够成为富有传奇色彩的人物，离不开这一场经典战役。这也无疑是勇敢的心中最激动人心的一场战斗。玩过战争游戏的人都知道，一般是弓箭兵克制骑兵，而骑兵克制步兵。华莱士却用他的军事才华，硬是用步兵击败了骑兵，而且还是重甲骑兵。斯特林乔战役引起了爱德华一世的高度重视。1298年，他决定率军亲征，很快便与华莱士的军队在福尔科克进行正面对决。如果能在这里击败爱德华一世，苏格兰人无疑是取得了天王山之战的胜利。不过征战多年，老谋深算的爱德华一世并不是一个无能的昏君，他的军队是不列颠岛上的最强之师，华莱士再有才华也很难在战场上取得优势。也许华莱士有取胜的机会，但这个机会被苏格兰贵族所抹杀。和电影所描述的情况类似，苏格兰贵族在关键时刻出现了内乱，本来对抗爱德华一世军队就有些捉襟见肘的华莱士还被削弱了力量。最终福尔科克之战把这位苏格兰英雄拉下了神坛。勇敢的心还出现了一个重要的历史人物，罗伯特·布鲁斯。他是苏格兰历史中最重要的国王之一，史称罗伯特一世。他确实是在1305年华莱士被处刑后成为了苏格兰独立运动的领袖，算是继承了华莱士的遗志。1314年6月班诺特本战役，他率领苏格兰军队打败英格兰人。当时爱德华一世已经去世，荒淫的爱德华二世根本不是对手。1328年，爱德华三世与罗伯特·布鲁斯签订北安普敦条约，苏格兰正式独立成功。罗伯特·布鲁斯众望所归，成为了新任苏格兰国王。只是电影中对他背叛华莱士的描述存在一定的争议，有文章认为真正出卖华莱士的不是后来的罗伯特一世，而是罗伯特·布鲁斯的父亲。罗伯特其实是布鲁斯家族一直沿用的名字，罗伯特一世是布鲁斯八世，他在福尔科克之战结束后才加入的抵抗军，所以电影中他与华莱士的纠葛大多是出于剧情需要的虚构。许多评价都认为罗伯特一世是一个墙头草，摇摆不定，经常性的倒戈。勇敢的心把他塑造成优柔寡断，没有抹黑，而是把锅甩给了他的父亲。毕竟历史上他确实是一位开明君主，享有极高的威望。另外苏菲玛索的法国公主伊莎贝拉就已经不算是改编，而是彻底的艺术创作了。他的历史原型是有着法兰西之母狼之称的爱德华二世的王后伊莎贝拉。传说中她曾用酷刑虐杀丈夫，光是年龄上就对不上华莱士。死的时候伊莎贝拉还未成年，更何况这位公主是在华莱士死后三年才从法国来到英格兰，两人根本没有半点交集。不可否认，勇敢的新英雄与美人的故事凄婉动人，而且有着一定的创新度。但这需要创作者拿出勇气，敢于违背历史真相才能得到的结果。诚然，艺术创作者可以从历史中得到好的故事素材，同时也需要面临历史学者们的嘲笑。你们愿不愿意用这么多苟活的日子去换一个机会？勇敢的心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